我也跟着做。公园里百花齐放，蝴蝶飞舞，多么美丽。可是果皮、纸张等垃圾破坏了公园的美丽。爸爸把垃圾拾起来，丢进垃圾桶。我也跟着做，我看见公园又美丽了。大雨后，妈妈去扫院子里的积水，又把角落的泥沙清洗干净。我也跟着做，我看见院子美丽了。我跟着爸爸妈妈做，我学着让四周变美丽。